梨润山丘，雪梨是我们常吃的水果，想要秋天养肺，可以多喝雪梨水。今天分享雪梨的4种保障搭配：一、雪梨加川贝加百合加冰糖；雪梨一个切片，然后川贝跟百合加水组成的川贝百合雪梨饮，可以润肺养胃，适合于咽干疼痛干咳的人。二、雪梨加陈皮加龙眼肉；雪梨半个切片，然后龙眼肉呢加水大火煮沸后，再加入陈皮煮个5分钟，可以润肺润燥养血安神，适合于秋燥失眠多梦心神不宁的人。三、雪梨加罗汉果；雪梨削皮去核，然后再切片，加入罗汉果煮个10分钟，平时可以代茶饮，适合于经常咽干咽痛口渴阴虚内热的人。四、雪梨加红枣加冰糖；把雪梨洗干净之后削去1/4，把梨核给挖出来，然后放入红枣跟适量的冰糖蒸20分钟，可以健脾益气，适合于容易疲劳脸色比较偏黄的人。你记住了吗？